是不是他干的？张鹏却哭笑不得地表示根本不是自己做的。而一旁的周道也立马询问他大晚上到后花园干什么。张鹏听后只能叹气地从袖子里拿出一幅画。周道打开一看，里面掺着一张字条，上面写着晚花园相见，所以他才会出现在后花园里，只是想知道约他的人是谁，以至于元芳问他那天晚上的行程时，他才会支支吾吾被众人当成嫌疑犯。次日晚上，单独在房间思考案情的狄仁杰拿起毛笔在纸上画了一把剑。这时一只鸽子飞了进来，他从鸽子脚上拿下一张纸条，打开一看，原来是张鹏约他见面。走到相约地点却没有见到人，突然天空下起了大雨，狄仁杰连忙跑到天王殿躲雨。这时一声惊呼从远处传来，只见屋内小尼姑婉清摔倒在地上，胳膊上还带着伤口。听到声音，匆忙赶来的狄仁杰连忙将她扶了起来。